要么你今天就睡这儿，反正也是你的家。睡在一块不好吧？我是让你睡沙发。你管这个叫沙发？你爱睡不睡啊？好心收留你还挑三拣四的，自己收拾吧。我睡了，晚安。你家有没有眼罩耳塞啊？啊！叶轩，醒醒，醒醒！我求你了，算我求你了，好不好？啊！我怕黑，我怕黑。你要再不醒，我就睡着了啊！你不说话，我当你答应了。